分量要一样哦，你不可以一个蛋糕比较大，一个蛋糕比较小哦。好，我们慢慢的跟温顺达姐姐一样，把它倒进去。就请放在桌上用嘛。来，加油，用你的汤匙，我们自己倒，把它倒进去。你先刮，汤匙可以慢慢刮哦。妹妹，你可以像姐姐那样子，杯子有点斜斜的，然后不要倒出来哦。我们有留下来呢。好，我慢慢的把它刮进去哦。那你切了一半了之后，你就可以倒另外一个了。我看还有多少？加油哦！有看到吗？你不要动，你把它挖进去就好。两个分量要一样。你用汤匙挖，那个杯子不用动，杯子放着就好了。知道了。然后这边，这边。好，我知道，肯定。哎，教妈妈怎么做？你要不要自己做做看？要不要自己做做看？好，宝宝好辛苦。那宝宝开车载你好累耶，要不要看你帮爸爸？好，加油。好，换你做蛋糕给爸爸吃哦。好棒哦！哇，完成了吗？要刮干净哦。没有。我们不要浪费，我们把它刮干净。那个要熟了才可以吃。哎呦，你吃了，你都是先拔的，我帮你刚刚挖好的啦。你在吃桌子。我们笑嘻嘻已经用嘴巴舔了。对，他已经饿了。弟弟加油，加油！加油！加油！妹妹加油。一样多。好棒哦！哎 ，Jessie 不是放嘴巴，觉得那个还没有烤。请杯子看好，不要。好了之后啊，我们可以拿小杯子啊，轻轻的敲一下桌子，把它敲平。敲平。把它弄平平的哦，这样还不会有空气。敲平，然后帮你把它敲平。加油加油，挖干净哦，可不会浪费喽。有点看。敲平吗？真的敲哦。还有，放这边。你是凯罗。今天来愤怒一下。凯罗的投资人。有需要帮忙吗？对。然后跟你敲，我用完了。你把它敲平吧。凯罗是不是投资？哇，你好棒啊！把它敲平。他们在做甜甜圈跟蛋糕。凯罗的投资。有挖好干净吗？有挖干净了吗？然后杯子要敲一下哦，它才会平平。好，把它放着。好了。哇，我们的小蛋糕好，有完成的小朋友举手。举手。做好了，爸爸做好了，也是你做好了。你做好了。这样子。好，我们把它敲一敲。好，我们来看看后面的小朋友有没有做好。到这里。哇，好棒！好棒，加油！我们轻轻的敲一敲，让空气跑出来。洗手手，等下带你去洗手手。有吗？我们的小蛋糕有变平了吗？要把小蛋糕这样子稍微敲一敲，把空气敲出来。变平了，跟小朋友的我也一样，对不对？变平平的，弟弟嘞？弟弟。